肺炎、叉散、漏尿或者是月经来都可以使用它。我刚穿完成人纸尿布下来做 show girl。它是个全方位的娱乐器材。TVBS 娱乐头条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谢颖轩，我是王建伟，我是王静。我觉得他很适合做选呢。我觉得很适合别人发配工作给我，然后我就是做那种看板，我才觉得他适合选。对啊，因为你有很多可以去主攻的方向，比方说最漂亮的猪哥跳什么啊？你自己不是说你未来有一天？我他想当幕僚吧？没有，我是想要选从民意代表还是总统？不用那么急，先从里长开始嘛。太浪费钱，里长。什么？里长怎么了？哎，现在有很多很年轻的里长，你可以来我们建民里这边选啊。什么？我住的地方叫建民里，建就我这一票，来吧，当我邻居。因为我觉得王静蛮适合当那个幕僚策划。你会觉得，比如说你家族的那些桥段有一些即视感。以为你要说什么不会啊之类的，看到什么红了？不要生气，我错了。好的。几乎每一场因为其实我们对到的戏不是在大谈恋爱，就是在大吵架。每一次的接触都会可以感受到这个前辈的魅力。可以大到。他只要还能自己照顾自己的话，我应该都没问题。他应该没用过吧？没有，全新的。他应该没用过吧？哪一个用过的太失礼了。你真的觉得？因为我想象我不会卖这种东西，我只是喜欢他。还是你要卖这个？那你会卖这个吗？我可以啊。你好厉害、哦！可是我跟你说，我都不大会卖的。没有，因为我前阵子有在用吗？差点需要。这个啊，成人纸尿布啊，非常的好用，不管是肠胃炎、叉散、漏尿，或者是月经来，都可以使用它。谁知道 Who knows 会突然在日本肠胃炎呢？这个时候，我当时多希望自己可以拥有一包成人纸尿布，这样子就可以让我一直无忧无虑的出去玩了。来，下面一位。人的身体里面70%都是水，所以大家就知道水的重要性。那我们今天的 TVBS 娱乐头条这瓶水呢，非常非常重要。为什么它跟其他的水不一样啊？比方说我们加了一个柠檬片进去，就变成柠檬水了。如果加了蜂蜜进去，就变成蜂蜜水了。我们现在旁边的这个模特已经做了不一样，帮你试。我刚穿完成人纸尿布下来做 show girl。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我们今天在看的这个是叫做通测器啊。那你说它是个通测器，它其实不是个通测器，你们都误会了，它是个全方位的娱乐器材。有时候就是上班时候无聊，听到这个声音吗？是不是？来，观众说一定有人没听清，我们再听一次。是不是非常非常的舒压呢？这只啊，我在家里每一个角落都要有一只啊，我一个家里一只根本不够用，有时候你背会痒嘛。有没有这种感觉？有没有？居家必备。现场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们 TVBS 的活动现场哦！不要忘记 Netflix 在4月28号有一部非常非常重要的影集要上场了，叫做《人选之人造浪者》。人选之人造浪者，人选之人造浪者，跟我一起喊个动算一杯杯，请动算，再一次动算，请大家一定要。好好的看这部影片，感谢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